大家好，欢迎收看《朕知道了》，我是中年晃。昨天是716大游行，但是参加的人数呢，跟主办单位预估的有蛮大的落差哈。那是因为天气太热呢，还是这场游行已经失焦，从公平正义变成了一个候选人的秀场，特别是特定政党的秀场呢？为什么我这么说呢？因为很奇怪，昨天上台发言的人其实蛮多的哈，但是只有柯文哲上台的时候掌声特别多。侯友宜被嘘下台啊，时代力量的党主席王婉玉也被嘘啊，所以这是不是一个特定政党的一个秀场呢？另外有外国的媒体朋友观察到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哦，就昨天这场游行，男性跟女性的比例呢，有人说8:2，有人说甚至根本是9:1。那为什么这个男女的性别比例如此的悬殊？我看今天网络上很多人在讨论哈，结果没想到这一波讨论又变成另外一波某政党支持者展现出他们那种仇女的心态，就是仇视女性的心态啊。所以这场游行其实它背后的政治效应还蛮多值得讨论的哈。那昨天呢，郭台铭也去了，侯友宜也去了，柯文哲也去了，但是3个人呢最近的时候相距只有10公尺，可是一句话都没有互相问候啊，真的是最遥远的距离就是在那个10公尺范围内。郭台铭下一步呢，是不是回过头来要找柯文哲跟他谈郭柯配呢？那国民党会不会有蓝白合的想法呢？这些政治背后的运筹帷幄。另外呢，黄国昌这场游行已经结束了，但是对于黄国昌自家的违建还有停车场部分，黄国昌仍然没有说法，他只是丢了一句说该怎么办就怎么办。大家记不记得严宽恒他至少还自己开怪手去把房子给挖了，黄国昌却连这一点都做不到，而且在凯道的时候呢，他还点名3立的记者指控说你们故意在这个绿媒故意在盯紧我结果呢使得3立的记者呢采访权受到极大的伤害。那这一场标榜公平正义的游行，竟然容不下其他的声音，这是不是自相矛盾呢？我们今天都会有深入的讨论，来为您介绍今天参与讨论的来宾。首先是民进党新北市党部的主委何博文，大家好，大家好。再来是作家苦苓，您好，大家好。另外国民党新北市议员陈伟杰，大家好。还有资深的媒体人徐宪惠，大家好。还有政治评论员吴坤玉，大家好。稍后政治评论员林玉慧以及我们3立的记者马玉文也会来到我们的现场好，我们先来看看昨天这场游行主办单位原本号称说要号召4万人，那昨天游行结束之后，主办单位也宣称有4万人，但是实际上人数有多少呢？以及昨天游行的场面，我们来看相关的报道。民众党这次的总统候选人柯文哲。柯文哲出席716凯道游行，不仅馆长隆重介绍，还被安排在郭台铭、侯友宜后的压轴登场。这曾经是你们的主张，今天还会有人把清廉勤政跟民进党画上等号吗？民众党立委一起站上台，民众加油声簇拥，让柯文哲像来到主场。而同样是母鸡带小鸡，这位待遇差很大。侯友宜还没开口，台下嘘一片，频频比出倒赞，一开口更惨。民进党的司法改革只剩空壳，空，空口说白话，空超多，对不对？对。直接向侯友宜，还有人高举歌喉战看板，整场致辞，民众不买单，跟着上台的小鸡们表情也越来越尴尬。不同于蓝白候选人出席游行打团体战，鸿海创办人郭台铭独自登场。38岁之前都是无可挖的 ，OK， 所以我想我是被你们认定了可以参加的，用选票把他们换掉，好不好？强调支持居住正义有正当性，喊话民众也是有问有答。还有郭粉特地从高雄北上，拿着大看板，唯一支持郭台铭。虽然主办方馆长事先强调游行不谈选举，但现场早就宛如造势场。游行就是不准喊口号，那不准发政党旗帜，单位人那么多，如果他要喊，我们没办法控制吧。郭柯侯都出席，打着力挺居住这一大旗，但各自心有盘算，有意吸收青年票，恐怕早让游行宗旨彻底失焦。昨天下午台北市真的很热所以游行人少也可以理解啦，因为这么热的天气那关于人数有很多种不同的说法主办单位是宣称说大概有说要号召4万人，但实际上
有一个对比哈，一样这个主办人一样是黄国昌跟馆长。2019年6月23号，当时是反红媒大游行哈，大家看这个是景福门，好，这个是外交部，这个是台北宾馆，那舞台搭在凯道公园路这一边哈，人漫到这里。当时时代力量是说现场超过10万人，这是昨天，好，这个是人比较少的时候，这是人更少的时候，人最多的时候大概是这样子。这里是景福门，好，所以你以景福门为标准，你来看就知道人数了多少哈。这是宣称10万人，是景福门在这里，然后人到这里来，然后这个是号称4万人哈，那景福门在人到这里来哈。那其实我觉得昨天这场游行我自己有观察到，第一个就是说现场衣服的颜色好像白色最多啊，有一些穿黑衣服哈。还有呢就是柯文哲上台的时候掌声最多哈，所以。伯恩，你怎么看这场游行？真的叫公平正义大游行吗？其实昨天因为刚好遇到民进党的全代会，所以我们在开民进党的全代会。但是我们对这场游行也非常关心，因为台湾是一个多元的社会，那对于不同的声音或不同的诉求，其实我们都要予以尊重。所以昨天对于这场游行，我们的定调就是在于，就是说，如果说有任何这个诉求，那觉得政府做的不够的，那我们虚心接受，赶快来做调整。那有一些如果是一些误解，或者是一些可能这个宣导不足的部分我们也可以做一些澄清。所以昨天其实大家对这场游行，我们都非常的重视，也非常关心。但是说真的，昨天游行结束，跟这个整个过程结束之后，我看的是非常的失望哈。为什么？我简单归结来讲，我的结论叫做4不1没有了。4不1没有。什么叫4不呢？第一个不知所云，第二个不可思议，第三个不甘寂寞，第四个不如预期。为什么？第一个不知所云，从头到尾我可以看到，就是说满场就是不断的在骂执政党，在骂民进党。其实你要批评执政党、骂民进党都没关系，但是你不要为骂而骂，不要为反对而反对。就是说，如果你觉得，因为这段时间以来，这个民进党也提出相关的一些居住政策，或者是一些相关的一些回应措施，那你如果觉得做得不够，你可以再提出你觉得更好的方法。可是我全场包括这个相关其他政党的这个主要的这个上去演说的人，我觉得他们没有提出任何具体的主张，或者是说针对实质的这个民进党执政党提出的这些相关的政策你有更好的一个想法，你也都没有就是不断的骂民进党，然后只要骂民进党下面就是这个一阵的这个呼应等等。我觉得看起来是觉得，当然这个也是他们的这个权利，不过我觉得看起来是有点可惜第二个，我觉得不可思议在哪里？这一场其实标举的是一个公民的运动。那照理讲，公民运动应该是相当多元可是昨天看起来，我觉得比较像是民众党的造势运动。我其实坦白讲，大家持平来说，昨天那一场感觉，不管是这个整个的这个活动的这个相关的设计，包括在场的这个群众，让大家感觉就是好像是一个政党的一个造势。另外第三个，这个第二点是不可思议，第三个是不甘寂寞。所以不甘寂寞是说，我觉得这一场里面让我看到就是说。有一个想选而这个没有办法选的这个总统级的可能的候选人不断的想要去蹭这样的一个声量，那也有这种过去可能是非常意气风发，可是现在比较不得志的政治人物，一直希望能够刷存在感，所以我觉得这个有点不甘寂寞的感觉。第四个不如预期，所以不如预期的就是说，我觉得这个活动有点雷声大雨点小。那不如预期也包括就是说我刚刚前面提到的有点失望，就是说。我们希望能够有一些政见的这个交锋，或者是一些政策的具体诉求的一个相关的一些意见交流，我觉得在这部分看不到。那4不1没有，这1没有在哪里呢？1没有，我认为这个是最遗憾的，就是没有风度。各位，我们看到真正的公民运动你看像过去在太阳花那个时候那个公民运动，你知道所有上去演讲的人，即使他跟台下的群众有不一样的意见你可以看到。就算有一些人说，你不可以这样讲，立刻在场的群众会说，你要让他讲，让他顺畅的讲完，我们要尊重不同的意见，这个才是公民运动啊！公民运动不是政党运动，不是一言堂，不是说我为了单一的政党诉求而上街头，所以你有不同的意见，照理讲，公民运动应该都能够接受才对啊！要有不同的意见，让他抒发，这个才是公民运动。可是我觉得昨天，我认为这1没有就是没有风度，就是在于说，当你在台上。跟这个下面的这个主流的这个政党议事或办这场
这场游行的这个主流的一些意识不合的时候，马上被续下台。我认为这都没有风度，所以我觉得这场游行，我们其实原先是抱着就是说这个有则改之有过改之无则加勉或者是说是不是有一些我们可以共同来修正，然后共同来力推的这样的一个很正面积极的这个看法。不过昨天看完这场游行，真的是有点失望，所以我提出的结论就是这4不一没有。好，这个四叉猫刘宇他昨天有去直播昨天有看他直播，真的还蛮好笑的他画了一个简单的图让大家来估算凯道的人数这边是公园路，因为通常凯道的舞台就一定是搭在最远，只能搭到公园路。那这里是景福门。他说，如果这个形状在像一个那个红酒醒酒杯的形状这样是3万人，然后旁边到两边这样是5万人。那如果到后面到中山南路两侧，然后到信义路到仁爱路的话，大概就7万人那昨天的人大概当然四叉猫挑这一张是人比较少的，其实人多的时候他会到景福门这里了所以大家可以自己判断不过你知道这个民众党有多怕四叉猫，你知道，因为他常常会去点椅子，还会吃便当嘛他昨天透露一张说，民众党内部群组在传了一张照片，远离争议人物，珍惜政治生命，拒绝合照。这个人是谁？这个人就是四叉猫嘛。然后他的标题是什么？你知道？他的标题是说，四叉猫说，竟然怕一个在台下开直播的弱女子不过讲到弱女子呢，我请问一下慧珍，因为你是女性你应该比较了解女性。昨天这是加拿大长期驻台记者叫 Michael Cole 咪酱他在他的脸书上面写一个very odd gender radio 就是说很奇怪的性别比例。他说他看到，他觉得很奇怪。他说游行大多数都男性，他觉得好奇怪。你看，你从这照片看到，几乎看到都男性，这跟我们一般认知的游行其实不太一样所以慧珍，你觉得怎么看？就是说，为什么女性昨天他们不关心居住正义吗？我跟你讲，你这样看下去，你会以为是教招，或者是说就是不是要教招了？怎么那种杂包这一次教招怎么是好像规定还穿白色衣服？为什么？其实总归一句话，就是归咎于柯文哲自己的厌女文化。其实所有你不要讲其他的，光是我身边的我自己接触到的女性，不分年纪，不管男女不管那个老幼，大家只要讲到柯文哲就是害桃，因为他的一言一行。讲到我随便想一个，说什么女生如果不是还是有那个什么立腺体的话，是不是什么功能会更少？是不是？还有什么妇产科是在什么两腿之间求生存？就是一供出来我也不会来听呀。所以为什么台下会几乎看不到女性？你不要说台下看不到女性，我跟你讲，现在甚至年轻的女性有在讲说，如果交往对象是柯粉的话，直接谢谢再联络，你知道吗？这么严重啊？因为等同就有时候还会用旁敲侧击的方式，比如说，那你觉得柯文哲怎么样然后，那个就用这种方式。所以我觉得现在未婚男性应该要穿这件衣服，对，就是直接告诉你我不是柯粉你就不用旁敲侧击。对，而且这样子，我觉得就是大家可以直白一点大家也不用再试探，因为代表着你不一定有柯文哲的聪明，你不一定有他的这样子的一个医生的这样子的职业，可是你竟然有他这样子的一个厌女文化，你这个我觉得一般女性是比较难以接受的。那对于昨天的这一场造势，我跟你讲，我可以简单用3句话来讲：第一个，失败的社会运动；第二个，不及格的造势活动；第三个，一个成功女性政治人物党主席的一个全台的一个首次亮相秀。那个人是谁？其实就王婉瑜。王婉瑜。他的昨天其实他一开始他是蓝绿都骂对，他是蓝绿都骂那下面人家在骂蓝在骂绿的时候，你们下面也是在喝彩你就觉得讲得很好，讲得很棒。但是当人家一旦讲到柯文哲，讲到白色力量的一个种种问题的时候，突然之间，然后就没有办法接受，然后就开始就攻击他，很多人攻击，而且直接就讲到小灯泡的事情。那我们当然也就不要在人家的伤口上再继续撒盐。但是你知道王婉瑜今天人家讲什么？他说恶意有时候会让我落泪，但我还是会起身。我觉得其实王婉瑜他昨天在那个场合就已经充分的扮演好一个小党
应该要扮演，而且是党主席所要扮演的角色。他演他所要演的，他讲他所应该讲的，他不会畏惧你们下面可能是白色的支持者比较多，我就讨好选民，我就开始改变我的说法，没有。所以我觉得，其实昨天的这一场，如果说在所有政治人物的评比里面，我觉得王婉瑜是90分以上。其实比起其他的男性来讲，其实是很明显的一个对比。第二个，事实上，我现在我应该也是柯粉的那个头5号痛恨的女性评论员，柯黑，我现在有告嘛，在诉讼当中，你知道多夸张吗？不是前一阵子 Me Too 事件，然后我就在有台评论 Me Too 事件，那我就说，事实上根据我自己周遭的女性的感觉起来，几乎台湾的女性在成长过程里面很少没有被遇到不管是言语或肢体性骚扰程度轻重的问题而已，然后叭。然后我一开始就先讲那个民进党的处理模式不 OK， 包括之前对妇女部的，我先把那一段事情讲完之后，我才开始讲后面这个。结果呢，后面就有人就是有白粉就柯粉就直接把我那一段话直接就是捏造或者是篡改，然后直接就讲到说，哎，你怎么有一点类似什么开地图炮你开地图炮就是为了帮民进党去推脱，哎，这已经是在里面还算就是不是那么难听的，还算可以在电视上讲的。对，那种其他的更难听的就在这里就，所以我这一次，因为我之前已经被他们就是有霸凌过一次，后来又这一次我就告诉我自己就说，凡犯我者虽远必诛，这种人真的是要教训他一次，所以我后来马上就找了律师，你不要以为你躲在键盘后面，你就可以这样子故意在那边弄这一些有的没有的事情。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你光看从这样的状况，你就会发现他们那种厌女文化真的是根深蒂固。他们会认为，甚至我认为，他们会觉得女性存在跟柯文哲一样，大概就只有传宗接代跟长得漂亮就好了。其他他们并不认为女性在这个目前的社会可以扮演什么样的一个角色。所以我真的觉得台湾的女性真的要守住2024这场选举，我们要用我们这个神圣的一票，把那一些厌女跟不合时宜的这种政治人物给淘汰掉。辉珍，你坚持告下去，对，到时候你的和解费就可以去欧洲20天了。对，王瑞德就这样，王瑞德这样干。对。其实我觉得这场游行女性很少可能跟馆长陈之汉前一天骂蔡英文那些话应该有关的因为就好，你撇开蔡英文是总统的身份，她也是一个女性。就你一个大男人，你用那种不堪入目的三字经、不堪入耳的三字经去骂一个女性，我觉得会让很多女性的朋友大概觉得没办法接受好，不过呢，昨天我觉得有一位女性的勇气十足，她就是刚刚慧珍提到时代力量的党主席王婉玉她昨天在现场讲，其实她真的各党都批但是我请等一下观众朋友，你听的时候音量准较大声因为你要听现场观众的反应，那前后真的是截然不同。来，我们来听听看。民怨沸腾，要选举的时候，民进党才突然想起来，非常不要脸的来跟大家说，我们也要改革，我也在乎居住正义。如果这不是欺骗选票，什么才是欺骗选票？有一个无能的最大在野党，更是令人悲哀。作为最大的在野党，国民党从来不把居住正义当成一回事。侯友宜3个礼拜前在台大的演说，说要支持囤房税，说要支持空污税。可是，在昨天，他所提出来的5大的居住政见，囤房税和空污税已经不见了。把这种居住正义当成选举口号，连支持持有税都说不出来的政党和候选人，和欺骗选民的民进党有什么两样？为什么要人民支持？我想请问柯文哲，你是不是雍正王朝看太多了，自己以为是皇帝？我也要请教柯市长，涉及到外来的土地掮客横行，你不知道吗？民进党的大金主何志伟家族的薛林，在这边也已经买好土地了，你不知道吗？又让多少的财团获得了满满的利益？我要告诉柯市长，选民不是你的太监，更不是你的狗。所以刚刚大家应该听得很清楚王婉玉前面批评民进党、批评国民党的侯友宜，底下的观众呢是一片喝彩。讲到柯文哲的时候，开始在虚什么小绿下台，什么小灯泡滚
所以呢，这个施锦忠台大妇产科的医师施锦忠他就讲哈，我实在跟你们说，你们以为白色是最干净的颜色，但在我看来，它是最容易变脏掉的颜色。好，王婉玉讲的话，你可以不赞成，你可以不认同，但是江蕙这场游行不是说公平正义吗？不是要让政府听到人民的声音吗？那为什么现场群众听不到台上的声音，然后连台上跟他们讲，他只是稍微不喜欢的声音，叫人家滚，而且提可能是他这辈子最伤痛的那件事情。所以你刚刚看到王婉玉这样的一个说现场的一个状况，你就会知道说，其实这根本就不是一场公民运动，而是假借所谓的公平正义包装，就是社会运动包装下来，它其实就是一个政治动员的一个活动。而且我要明白说，这根本就是柯文哲的一个就是2024大选的一个练兵场。我为什么会这样讲呢？是说，比如我们参加过公民运动的人都会知道说，他其实第一个他诉求会非常的明确，所以你可以看到说他们这次打的所谓的一个公平正义，其实最大的重点就是2个诉求，一个就是所谓的一个居住正义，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司法改革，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严惩黑金。那如果是扣在这2个诉求上面的话，那我们可以看到刚刚那个王婉玉的发言。他批那个居住正义的时候，他蓝的也骂，绿的也骂，所以下面的人都拍手叫好，这没有问题吧？对。那他讲到一个所谓的司法改革跟黑金的时候，他就骂到了柯文哲，就没想到台下是一片嘘声呢。如果你这一场真的是所谓的一个公民运动的话，那台上的发言人讲到了这次运动的诉求，那大家不是应该要拍手叫好才对吗？那怎么会是碰到了就是骂到柯文哲的时候，大家全部都是嘘声，然后叫他下台，然后呢，甚至讲一些比较就是让他非常难过，什么小灯泡的一个事情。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整个一个活动呢，根本就是所谓一个那个政治动员的活动。你记不记得在那个游行之前呢？我先给大家看为什么说它是一个政治的一个活动。柯文哲自己在他自己的那个赖上面，其实就已经发动说，716我会到凯道，你们要不要一起来？党主席都叫大家一起来了，你觉得大家不会一起来吗？这不是一个政治动员吗？对。然后再来是说，在那个游行之前呢，我记得大家有讲过说，柯文哲会把这一次的游行把它当成是所谓的一个33造势。33在哪里？33在民众党。对，33造势，他想要营造，因为我们知道，其实柯文哲最厉害的就是所谓的一个空战，所以他的文宣很行，他的网络很行，所以他的那个空战是非常的厉害的。可是如果你要讲到陆战的时候呢，你就会知道说柯文哲就马上现形了，因为你可以看到这次游行的场合，刚刚我们晃哥有讲嘛，游行最多大概就2万人，顶多到景福门那边嘛。那其实你可以看出说这场游行考验他的一个陆战能力到底能不能动员。其实过去我们参加很多的那个，就是看到很多的游行啊，其实我们会看到很多的游览车。我们不管说他是动员来的也好，或者是说他是被动被叫来也好，但是其实在那个游行的场合里面，你就看到说展现了一个动员力。对。可是你看到昨天的那个场合，你看得出来民众党的动员力吗？你看不出来，因为我们没有游览车，对，一台游览车都没有。所以你可以看，讲好听的，就是民众自动自发的来；讲不好听的，或者是直白一点，就是你根本没有办法号召一台游览车的人可以到达现场。所以我觉得啦，这个整个游行完了之后啊，其实柯文哲会相当的紧张，因为他会知道说，其实我根本没有号召民众可以上街的一个能力。然后再来是说，昨天那个游行可以看到一个很奇怪的现象，我们刚刚有讨论到，怎么都是男生，对，都没有女生，真的很奇怪。你知道吗？之前啊，这是618之前在那个。之前又618游行胃药案的时候，在新北市政府前面。对，你可以看到，其实包括这边现场，其实当天也很热，其实跟昨天其实那个应该差不多热，都是大概30几度，其实很热的一个场合。但是你可以看到，其实不只是只有那个男生哦，女生还有包括家长都带着小朋友上街。对，所以其实你会觉得说，其实昨天的那个游行为什么很奇怪，都只有男生在现场。然后你知道吗？现在柯粉就在 PTT 上，或者在那个。大量洗版，为什么只有男生没有女生？因为呢，女生要在家里照顾长辈跟带小孩。为什么照顾长辈只能是女生？更糟糕吗？为什么女生就不能关心政治？女生就不能
就是关心居住正义的事情。课本还有说，对，因为女生不买房，买房的压力都在男生身上，所以根本是鬼扯。因为没错，台北市现在其实事实上女性的那个有房的比例还比较高。没错，对啊，所以我觉得那就是课本在不断在洗白这个游行的那个被人家批评的地方嘛，所以变成说女生就要在家带小孩，要带长辈啦。然后呢，女生呢根本没有买房的压力，所以他们根本就不需要关心这个议题，不会上街。我觉得你看这个言论出来。其实好像火上加油，对，你会让其他人更生气嘛？就是说你自己号召不到女生，然后呢，你就反而用另外一个借口来讲这件事情。而且我觉得啦，昨天的现场其实有一个女生还蛮勇敢的，我觉得应该要给这个女生喝彩。对，因为她在现场举了个牌子，我不要一个会歧视我妈妈、我妹妹、我同事、我朋友的人当我们的总统。我觉得这句话才是关键嘛。为什么女生不上街？就是因为你们就是昨天那个。整场游行的言论，包括他说柯文哲的厌女的言论，才造成这些女生不上街的原因啊。那你们为什么不是去检讨这个事情，然后反过头来，然后还讲一些似是而非的言论呢？我觉得昨天这位女性朋友真的非常的勇敢哦，她在现场举那样的牌子，真的需要很大的勇气哦。那她某种程度也表达了。应该是讲说台湾多数女性的心声。我不觉得台湾的女性会喜欢听到一个人在直播的时候开口闭口就问候人家母亲，那也不会喜欢听到一个人讲说，当某一个行业女性好像说超过1/3以上，就代表这个行业已经没落了之类这样的话，就完全是厌女的言论。所以也难怪昨天去现场游行女性真的很少。好，我们先进一段广告，再先休息一下。好，王婉玉昨天讲的话其实后来为什么被虚呢？我后来仔细去看了，我发现原来是后面这一段柯粉大概受不了了。他社子岛区段征收那个刚刚有听到嘛然后他说柯文哲说一定要碾压过去所以他呼吁大家要紧盯社子岛发展，不要让台北市社子岛变成另外一个苗栗大埔。好，再来。他说政党要跟黑金划清界限，因为司法争议也是昨天游行诉求的主题之一嘛。白色跟黑色的距离没有比蓝色、绿色好到哪里去。柯文哲跟违法堆置、开采砂石、占用国有地的苗栗县长钟东锦站在一起，也跟苗栗昆鱼掩埋场的股东钟东锦的好兄弟严清标站在一起。请问跟这些鱼肉乡民的人牛鬼蛇神站在一起，算什么超越蓝绿？所以现场民众就喊说：“我们要黄国昌，小绿闭嘴！”就讲到柯文哲就不行了。所以，苦苓大哥，你怎么看？就是说，这不是公平正义，不是司法正义吗？那王婉玉讲的难道有错吗？这些人他们就是经不起真相啊。这个其实你就把柯文哲当作吸附的来看就对了。那个邪教教主就是这样，绝对是不容任何批评的，不管你是不是真，反正你批评我们教主的，我就跟你拼到底了。所以我们不要拿别人来比较，我们就拿一样是馆长跟黄国昌当年的反红美运动来比较就好了。当年的运动里面，严禁摇旗呐喊、严禁政治的这种口号，对，所以也不让政治人物来过度的参与，所以那个活动它本身非常的成功，就是它真的是发自大家为了这个正义，为了说要打倒这个红媒对台湾的这个恶劣的影响。那今天这个运动本身，其实你就没有正当性了嘛？你在诉求什么？你在诉求什么东西呢？你在那边制造仇恨，然后你在那边动员政治人物，然后大张旗鼓的宣传，然后你把各个总统候选人都找来了，你已经完全变成是一个政治的活动，而且就是为民众党这个服务的活动嘛。那所以这个是不是社会运动，是不是公民运动？大家刚刚讲得很清楚了嘛。我们再来看这个图最清楚了，就是说这个是当年的反红媒运动，这个是这一次的所谓公平正义运动。这里的人是多少？这里人就是这一块。你看，刚好这个东西在这里，这个后面这两个东西有没有？台子正好在这个地方。所以这些人就正好是这样。上一次是10万人，这一次是多少人？大家其实很容易算出来。那为什么这么少人？就是因为大家觉得你们在讲什么？你们这些人有什么资格讲公平正义？我们是因为日子过不好，我们要公平要正义。你们过得那么舒服，你們38岁前没有买房子，哇，现在房子都20几亿、30几亿，到处都是。你在跟我讲什么公平正义？而且我觉得这些人就说，我真的觉得替这些人觉得很不值。
你有什么话，你怎么批评政府，我们都赞成，我们也一样批评。这个前几天我还在骂囤房税的事情，可是。你在讲说他们在里面吹冷气，我们在这边晒得快中暑。人家吹冷气，人家又在饭店活动早就决定了，好不好？是比你们先决定的。人家开那个会本来就要在冷气里面，而你们自己要跑到街上来晒昏头，那有什么办法？所以我们看礼拜天723国民党全代会有没有吹冷气？对啊，所以民众党的也要看一下。对，民众党8月初嘛，看有没有吹冷气。所以你这个郭台铭，你刚拿了92亿股利，你不会把这个小巨蛋、大巨蛋租下来，让大家去参加这场活动吗？也对哈，反正你们也没几个人啊，建议他，不要随便建议他，对不对？所以还在那边说，人家问他要不要听柯文哲讲，他说我要跟他学习，要不要听侯友宜讲？他看热不热？结果侯友宜先讲到一半他就跑掉了，热死了，满身大汗。所以我觉得这很可恶，就是说你们自己，然后你们这些人哪一个回家不吹冷气？吹得好开心哦，对不对？然后再底下看，我上电视了。所以这样子在那边，实在让人家觉得说非常觉得替这些人觉得难过。所以你看，从前是这个韩粉把子女赶出家，现在是这个女朋友把白粉柯粉赶出家。对，千万不要交这种晒在外面晒到脑头，可能头不昏也不会去晒，晒了之后又头昏的哈，真的是不要跟他来往比较好。那女生为什么不去？女生不是怕晒黑。你看现场那些男生也很多都打伞的，女生有一个原因是因为对昌哥的偶像幻灭了。哦，哇，昌哥以前那么帅，哇，那么正义，哇，杀，哇，大家觉得哦好棒哦，现在怎么这个样子？该怎么办就怎么办。哇，这是昌哥吗？你当年这样指着别人，你连那么台南嘉义哪里的弊案都清清楚楚，只有你家后旁边的停车场你看不到，你后面加盖你不知道，然后说该怎么办就怎么办。所以我觉得那种那个一个形象的崩落，这次没有想到说损失最大的居然是黄国昌哦，所以你那最重要是说，从民众党，你如果只要注意看，不管柯文哲的发言，不管是民众党这些粉丝的这些发言，对，那不是厌女而已，那简直就是恨女生了，就对你就瞧不起女生，这样完全不把他们看在眼里。所以我觉得这场结果就是成就了一个柯文哲，然后再度毁掉了一个侯友宜。对，其实吹冷气这个议题是黄子哲发动的，他说。这个蔡英文说，因为其实蔡英文的讲的全文我觉得有点被断章取义这 TVBS 的新闻昨天因为民进党是在圆山开全代会，那大家都穿那个棒球外套嘛然后记者就问说这个记者问蔡英文说总统你喜欢这一次竞选外套吗？总统回答说你说呢？然后记者问总统你会热吗？会热吗？总统回答说冷气还不错，意思就是说。你问我会不会热，我告诉你说这里因为里面有冷气，所以我还觉得还好嘛，对。结果被讲成说断章取义，变成冷气还不错所以呢，其实我觉得今天这个民进党就出来问国民党跟民众党嘛因为国民党723要开全代会嘛民众党8月6号在台中开党庆嘛你们最好都不要吹冷气那馆长跟黄国昌今天晚上直播的时候也不要吹冷气我看你受不受得了。其实，但是我觉得冷气真的不重要。这一场活动我请教一下坤瑜兄就是说，有一点雷声大雨点小的感觉就是原本哇好像声势搞得很大，到昨天看起来，我们不能说笑人家说人很少啦，但是没有预期那么多嘛。不，我这样子讲就刚才博文兄已经讲过，那个他这回活动注定要失败注定要失败，注定要失败。为什么？你看所有的社会运动能够成功的社会运动，第一件事情它要有事件，所以这个逻辑其实是要建立的。他今天可不可以讲公平正义？可以啊，那他可不可以讲居住正义？也可以啊。他希望政府达成什么样的目标？那以前是不是也有过那个什么躺在忠孝东路无壳瓜牛，无壳瓜牛？对，我希望政府，然后最后。李登辉做什么？做那个6万1坪的国宅嘛，对不对？好，我希望政府完成一个什么任务？你要有那个明确的诉求，没有啊，从头到尾没有啊。他从头到尾的诉求就是要下架民进党，对，然后巴拉巴拉巴拉，然后自己又出一堆事情，对不对？好，然后弄了我
我都开始主办人家里的事情，然后我都开始写笑话了，对不对？西风的话，对不对？啊，去年才穿新棉袍，对不对？啊，今年就看到你们这个房子都变胖又又高，对不对？好，这个对着房子唱了，然后所以这些信任度或这些东西都已经把所有东西都打折了，那能够聚集起来的人本来就少。第二个，技术上来讲，啊。我们办活动办那么久，好，我第一次看到说有人在夏天这么热的时候，下午2点钟，在凯道那个地方叫大家蹲在那个地方，那个昨天那个天气哈，是你只要拿烤肉架去就可以烤熟了，真的。好，拿个铁板下去，好，那个大家如果昨天办的是烤肉趴，那应该气氛还不错。然后下午2点钟能够做的事情，这种天气，游行还比真的去办游行走路，起码还有一点风。对，好，然后你就全部一堆人都挤在那个地方，所以那个外国记者才会说，哦，隔着荧幕都可以闻到味道，汗臭味。对，啊，那个状况其实是很不适合的。好，然后。再下来，他整个的流程编排，他其实从头到尾，他就想要做政治活动，然后把各党什么东弄来，就是好像这个我可以整合大家的那个造势活动，而且民众党是有动员的，只不过民众党因为没有陆军，对，所以他是透过网络或是赖在动员，然后我们都有收到啊，对，然后。可是问题是说，大家现在比的都是像当年那个什么反红梅的，对，那个我不要比那个，好，我就把你当做柯文哲的那个三山造势，当做起手式，那个都差远了。所以你觉得，如果就算当成选举造势，昨天那个对那个都差远了。你看三山造势是多少人？昨天是多少人？对，好，我讲2个东西。三山造势第一场在凤山，对，好，原本预计是1万。要塞1万人进去，结果那个啪啦啪啦出来以后，那1万人进不去。那开游览车1万人游览车开到凤山，根本就进不了会场。那只好在外面跟着喊。然后第2场，在旗山4000人，说有那么多人，那我们4000人连旗山都进不去。好，那个时候的热度是这个样子。对，好，我再讲另外一个事情，韩国瑜在要选总统的时候。他曾经在2019年6月，我记得好像6月1号，还在初选期间，他就办了一个誓师大会，也是在凯道，同样的地方，他一样把那个景福门满到整个包起来，那是人家的气势，那你柯文哲现在动出来的气势是这个样子，其实是很大的问号。那在台北，在台北啊，动员人，他其实是不需要游览车的，因为台北有捷运。对，好，那个民进党的那个曾经有听过2个人在两个政治人物在讲笑话，好，一个北部一个南部，然后南部说我要弄几车上来，然后那个台北说不用啊，让口嘞，然后就是大家都自己坐捷运了就来了。好，那个是台北这边的状况，可是，在今天这个状况上面，你就显示一个很大的问号。什么样的问号呢？网络这件事情的动员，它的层数，好，我们就像我们以前发传单，海发那个传单一样，它有一个层数。那以前有什么2%定律啦，2%定律啦，好，然后现在这个状况，我看就差不多是2%的状况。也就是说，我1000个人在上面说好，给你在键盘后面按赞，有2个出来就不错了，好，2个出来就不错。太阳再大一点，再少1个，好这样子。然后所以这个其实是柯文哲心里面会虚的一个状况，而且他整个的主题不明，然后定位不明，请来的人不明，然后全部变成柯粉的一个大会，然后这个大会上面，而且我们讲办活动还有一样事情很重要，他最后。你要留下一个什么样的印象给社会大众，或者是给你来参加的人，然后把它带回去，可以再传播。好，其实造势活动的重点是在事后。所以像
各位刚才讲了，他留下来事后都什么嘞？大家印象就是丑女、霸凌王婉玉，对，霸凌艳女，然后丑女，对啊，他还留下了另外一个隐藏的后遗症。他隐藏的后遗症是什么？那我就告诉你，蓝白合没有了啦。哦，没有了。没有了，侯友宜都被呛成这个样子了。对，真的上面那个蓝的头跟白的头，就算他们两个说好啦，我们两个那就凑一对了。底下的人白粉全部都跑光了。而且更可怕的是，让人家看到其实白粉的不理性。就是说，中间选民几乎已经没有出来了，也没有站在我觉得柯文哲，当然他当时，但人家会认为说他好像是年轻啊，中间选民这一块，就是你看到这一次，你会觉得是年轻的韩粉。是他的年轻的韩粉，对你反而已经没有中间选民这一块了，所以我觉得柯文哲其实这一次为什么我刚刚提到的是一个不及格的一个造势晚会，就是因为局限性的。我觉得柯文哲是最大的受益者，但是侯友宜是最大的受害者。侯友宜除了这个民调10连败之外啊，他最近的公关3连败。第一次黄复兴在那韩国瑜那边移桌子移椅子，那个让大家就对他一个很不好的印象。第二次大老远跑去台东跟郭台铭同桌，那个真的是跟郭台铭同桌，那个你知道在现场的时候，大家我觉得那种感受很像那个我的一个朋友讲，他企业界他常常去上酒店，结果呢大老婆就说要去酒店看一看。结果那个老婆就来了之后，大家就非常的僵，然后呢，等到这个老婆一走，哇，就让侯友宜一走，开始独桌敬酒，然后晚上到楼上去继续，你看这张照片，你看郭台铭做的那个样子，这就是酒店大老板做的样子啊，坐在最后面左拥右抱啊，对，所以你就变成说，怎么奇怪，你这个侯友宜反而不是你的主场，特别把你请到台东来吗？怎么又落成这个样子？好，然后第3件事情就昨天到716游行，你就明知道这是民众党在造势的事情，你还要去，带了一群国民党去，议员你这么辛苦跟着去，结果国民党那么多民意代表在台上站的没有民众党多那你是你大党还是他党？有啦，对不对？这一点我要请教陈议员了。你昨天有去吗？对，我有去。今天自由时报标题说716凯道活动，柯文哲占主场优势，压倒被虚的侯友宜。你昨天有去，然后刚刚苦苓也提到。民众党的立委参选人是一个一个被点名上台介绍你们也有立委参选人去嘛？对，我们也有被点名上台，我们也有介绍有哪些人参加啦，但是没有讲话啦，没有讲话，他们讲话的人比较多，我们就只有侯友宜代表讲话。那你昨天自己看，你觉得这是公平正义大游行，还是支持柯文哲大游行？是不是柯文哲大游行？我说真的，我不敢讲，因为我知道不是只有民众党有动员，我这个时代力量也有很多人去支持黄国昌的，也有动员。所以说真的是民众党的场，我觉得不见得啦。但我会确实会觉得说，我站在台上。因为其实说真的，讲没几句开始，其实底下就一直在鼓噪当中而且中间我其实有听到有一句话在讲说，侯友宜在讲这个打炸国家队的时候，底下的人还在骂说在野党失职。我想说，其实在野党是只有国民党吗？其实没有其他政党吗？我就一直骂的很大声，在野党失职，在野党失职。我想说，奇怪啊，不是在野党不是只有国民党，还有民众党，也有时代力量都有啊，你怎么只骂国民党的所以我当然会觉得说这一场的这个游行，我觉得确实是失去了焦点。那失去焦点很简单，因为我想，因为民进党因为他们在办这个党代表全代会，所以没办法参加，所以就等于是只有在野党或在野党这些候选人的一个参加。那变成就是说大家在野党的这些人提出自己的诉求但是我说真的我也不觉得说昨天我们是状况最不好的我自己知道，我从昨天晚上到现在也对很多支持说没关系，我们被虚。是好事，至少我们愿意把我们的政见把它完全的阐述出来，让大家知道。而且其实昨天所有在现场的王婉瑜的我不敢讲，只有我们把居住正义跟司法正义的一个框架，他未来要做什么，他讲给大家听。虽然说大家都在虚他啦，但是我认为至少侯友宜是有把这些东西把它讲出来的所以刚刚坤毅大哥也提到说，他觉得蓝白合不可能。其实我的看法跟他不一样，我觉得也是因为昨天如果这样真的是民众党所有的一个造势的一个状况，如果人数只有这样，我认为柯文哲会知道他的陆军就是只有这样。我认为，因为他知道陆军是这样，他未来跟国民党合作，我认为变成一个更有可行的一个可能，因为他区域他找不到人嘛，他的动员他没有其他地方的庄脚可以帮他动员人来，他只能靠这些可能比较
知识的，或者说从网络上接收到讯息的人来支持他。所以对于这个一般的庄脚型的这些人，他必须要靠国民党过去这个传统的组织来协助。所以我认为，因为他昨天看到这样的一个人数的一个状况，我认为未来蓝白合的机会反而是更高的，因为必须要借重国民党的一个组织的机，就像他们现在说到全面提名区域的候选人，他现在也提不出几个人来啊，他的人数还是有限的嘛。所以我想这还是国民党比较厉害的地方。好，那昨天这场游行呢，其实还有一个争议的事件哦，就是黄国昌他自己停车场种出丰田、种出本田、种出松田汽车啊，不是农作物。然后家里的违建变高又变胖，然后后面呢后院的部分有占用国有地，这些事情呢他都没有讲清楚。那游行结束之后呢，其实昨天在游行现场记者也有问他，他也不讲啊，他只说该怎么办就怎么办啊。然后呢到最后今天他还是依然没有讲啊，所以黄国昌的反应到底要怎么样？那这件事情是不是也是影响这场游行的正当性呢？我们来看相关的报道。跟我们一起喊：换回司法正义，落实居住正义。前立委黄国昌高喊居住正义，不过这一句国昌老师敢说，但自家违建却躲了9天，这才正面对决。车厂争议的部分非常的简单，因为我已经正式的发函给承租人以及新北市政府，是给承租人他自己去改善的机会。那如果没有办法达到新北市政府要求的改善的话，那就终止租约，把土地收回来。口中机林地变成停车场盈利，黄国昌表示要求2房东进行改善，但住家5楼的违建还有住家的后阳台，不仅违建推出去，还侵占国有地，国产署更要求腾空返还。我也是经由媒体知道这件事情，相信台湾公务员的依法行政，给我通知，依照法律该怎么做，我们就怎么做。嘴上说该怎么做就怎么做，但这一句迟来的正面回应，还把责任推给绿营追杀。一旁馆长还跳出来帮忙说话。这种寄存违建的东西，哇，这个拖出来，整个新北市、整个台湾，这个东西怎么处理？这是共业嘛。他现在也不是个立委，也没有当官，所以我觉得有点夸大其词哦。如果是真的违法的话，那该怎么办就怎么办呢？这跟居住业没有关系啊。该罚就罚，没有错啊，我觉得不冲突。黄国昌接连爆出的争议，就连曾经想找他当法务部长的柯文哲，现在都要他自己说清楚。黄国昌没正面回应，只说大家为诉求而来。这一场居住正义大游行，召集人黄国昌过去打屁形象鲜明，不过对比自己的停车场和住家违建，恐怕不是一句该怎样就怎样就能蒙混过关。